只小老虎，嗷嗷嗷嗷嗷。每天吃完饭以后，到处走一走，无忧无虑的日子一天又一天，幸福的生活 ，biu biu biu。妈妈说我应该是白手之王，可是我都不知道外面什么样。如果有一天我离开这里，我的心情一定会断断断。我想永远离开这里，不想一直被饲养。我想拥抱这世界，那才是我的天堂。森林里看着绕不到，威风凛凛的模样没事吼一吼，自由的生活 biu biu biu。 我知道我应该是白手之王，可是现在却变成了一种向往。总有一天我会离开这里，我的心情一定会断。